争辩，世界本就新鲜，麻木直觉岂能体验，谁又想每一天都住在深渊。徐总，要不然我们到办公室里去谈。大宇，你跟我回去吧，好吗？你跟我回家，好吗？我们在一起，我们不分开，好吗？大宇，大宇，我真的很后悔，这天在合约上签字，我怎么那么糊里糊涂的？希望你能够帮助我一起度过，所以回来了，我真的需要你，我真的需要你。徐总，你说我姐夫能把我姐劝回家吗？会，一定会的。你要是和我一样不放心的话，我们一块儿跟去看看好吗？你到医院来干什么？您说我到医院还能来干什么？你到我们家没头没脑的大闹一场，现在又跑到医院来做手术。我再问你，这孩子到底是不是博轩的？伯母，博轩他对我不冷不热的，他还说希望我可以给他点时间让他好好考虑清楚。你看我还有时间再等吗？这么大的事，当然要用点时间，你不能怪博轩。不过博轩的态度怎么样我不管，我可以明确地告诉你，你这肚子里流着是赵家的血，这就由不得你了。
由不得我。然后呢？要我把孩子生下来，万一博轩他不认账，我怎么办呢？还有，如果我真的把孩子生下来，那这孩子不是没有爸爸了吗？这怎么可能呢？我们赵家怎么会做这样的事呢？不管怎么样，博轩不要，这个孩子我要，还不行吗？可是伯母，您自己也看到了，博轩的态度已经很明确了，他摆明了就是想拖着我呀。您说，您要我怎么样？您要把孩子生下来，然后你们给我一笔钱让我走吗？我才不要呢！我是要结婚，我是要名分的。傻孩子，我会给你名分的。既然是我们赵家的孩子，我肯定不会让他受委屈。我一定会让博轩风风光光地把你娶回家的。他会答应吗？他不答应也得答应。这事儿已经到了这个份上了，还能怎么样啊？你现在啊，就跟我回去，到我们家去。我给你安胎养胎，我看他能怎么样。可是这样行得通吗？这样不好吧，伯母？怎么不好呢？你们已经生米煮成熟饭了，这事儿啊，我这个当妈的说了算，还不行吗？听妈的话，好不好？到家了，走吧。进去吧，没事的。妈，韩大云，你不是离婚了吗？回来干什么？子云，这样，不是这样的，你听我说。妈，你怎么回事？你糊涂了你！他是谁啊？你怎么把他弄到家里来了呢？我怎么糊涂了？你自己做的事。你不敢当啊！韩大云不是离婚了吗？你带他回来干什么呀？这个家还不嫌乱吗？韩大云，我告诉你，这个家已经没你的位置了，你可以滚了。郑广美，你想干嘛？我这是我的家，你想把我们赵家闹成什么样啊？还不够吗？我没有啊，博轩。你给我出去！滚！出去！你听我说，你碰我！博轩，他怀着你的孩子呢，你！大云，不是这样的，不是这样的，大云，你的孩子，大云。
你不求我回来，就是来看这个女人怀着你的孩子？不是的，我让你回来不是让你看这些，真不是让你看这些的，大云。大云，你听我解释。 你这个女人太狠了，可以打我的儿子，博轩。广美，你怎么样啊？啊？我还好，没事。这个博轩也太过分了，你怀着他的孩子呢。广美，你放心。 我会帮你好好的安胎的，啊！谢谢伯母。大云，大云，你听我说，大云，大云，你误会我了。姐，大云。
真的是没想到，怎么回事这样？太意外了，真的太意外了！我现在是挺好的黄河里也洗不清啊。哎，行了行了行了，事情都已经到这个地步了，别再往心里去了啊。你就认了吧。完了，真的完了，我跟你嫂子真的是完蛋了。哎，既然你已经做这个决定了，那你就让嫂子安安心心过她的日子吧啊！你回去睡吧，甭陪我了，让我一个人安静会儿。那早点休息吧啊。 少喝点儿。小娟，真厉害，又得了一百分。当然了，妈妈这些题啊，老早就给我讲过了呢。小娟画的这是什么呀？ 爸爸，这个是全家福。好，小娟画，爸爸陪着你好吗？爸爸，你觉得小娟听话吗？当然啊，小娟啊，是最听话的孩子。那我什么时候才能见到妈妈？ 赵博轩，从此我们恩断义绝。如果场景，姐，我说你别老闷闷不乐的了，啊，你留对赵博轩这么无情无义的，你为他伤心有什么意义啊？ 说两句话呀！不是，我知道都怪我。你说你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我非但没帮上忙，还给你惹这么多乱子。我知道我不懂事儿，姐。要不然你打我两下，你别老不说话呀，姐。好了，你们别围着我了，我没事儿，过两天就好了。 你看，你这个婚都离了，那个房子、家产还有小娟，怎么办呀？那些身外之物，我都不想要。我就希望把小娟带在身边。那凭什么呀？我评可一点啊。其实我的意思是啊。 你说咱们可以跟赵博轩不计较什么，但是咱们该争的得争吧。其实不叫争，你想，他们老赵家是不是凭咱们老韩家才起来的啊？而且锦衣集团也有你的一份子，咱们就不能这么不明不白的把这口气给咽下去？是啊，姐，我觉得你这次也挺窝囊。你说你怎么就非一根筋的离那个婚呢？你当初要听劝，你至于像现在这个样子吗？明明是他先出的轨嘛。 跟你现在可好了，这离婚协议书你也签了，说什么还有用啊？是啊，我是够傻的，十几年的结发夫妻，没想到结局就这样，算了。
就当认命。姐，你要愿意认你认，反正我不认。以前你老说我做事鲁莽冲动，我现在变了，我就平平静静的，我跟老赵掰扯掰扯啊，我就不信天底下还没有真理了。是啊，姐，我觉得这次仲志说的对，你们就别再操心了。白纸黑字是我签的，一点办法也没有。姐啊，你就这个个性。姐，你把离婚协议书拿给我，我去找许先生让他看看，还有什么办法没有。律师当了这么多年，我就没见过这样的离婚协议书，这摆明就是一份自杀式的离婚协议书，所有的财产权都放弃了，连孩子的抚养权和监护权也都没有约定，看来写这个协议书的人真的是绝望了。徐总，周律师，麻烦你直接告诉我有没有任何回转的余地。其他的方面没有办法，除了孩子的事，因为作为母亲可以到法院起诉，要求改判监护权。有这个可能吗？有，但是改判监护权，一个要看孩子的意愿，再一个就是要看父母双方的抚养条件。就目前条件来看，女方明显没有男方条件好。说实话，这种官司打起来很累。知道了，谢谢你。博轩，你要去哪里啊？我去下面收房水，这留给你吧。可是，博轩，博轩，这个离婚协议书啊，我压根就没仔细看，这都是你大嫂自己写的。你看看，你看这一条，这一条，他这么写，无疑就是给自己判的死刑嘛，这。这还真是，你大嫂啊，一定是伤透了心了。不能这样，不能这样。要这样好，你说我这心里怎么过得去啊？行了行了，哥，这再也亲了，事已至此了，你也不要太难过。哎，我看见你和大嫂闹成这样，我这心里其实挺过意不去的。想当初啊，也是我介绍这方面给你认识的，但是我没想到你们俩会弄到这个田地。我这不说了，不说了，我不难过，难过解决不了问题，我得想办法要把这事弄合理了。先谢谢你，谢谢你对我的愧疚和同情。光美啊，把这参汤喝了吧。谢谢妈。博轩呢？他去书房睡。去书房睡了。光美啊，博轩呢，他心里有别扭，一时半会儿转不过来，你也别为难他。不管怎么说，你已经进了我们赵家的门了，给我们赵家生个大胖小子。你要顺着他，男人嘛，时间长了，他慢慢的会回心转意的，你要有信心。接呢？都是一帮要找我出去玩的朋友，就别接了。也好，你现在怀有身孕，还是少接电话好。听说这个辐射对孩子会有害处的。嗯。光美，以前你做的这一行，我们赵家一点都不了解。听说你们这行是很乱的，
我们赵家的家风是很严的。不管怎么说，你和博轩是有孕在先。博轩虽然不太愿意，我还是让你进了我们赵家的门。我希望你呢，要好好的收收心，安安心心的做我们赵家的好媳妇儿。我知道了吗？好，那你把参汤喝了吧，早点休息。妈也早点休息。搞什么名堂啊！你敢挂我电话，到处都找不着你。现在你在哪儿啊？我跟你说，你以后别再打电话给我了。郑光明，你想干嘛呀？啊！你现在还怀着我的孩子呢，你疯了你！我发什么疯？你才疯了呢！我跟你说，你以后别再打电话给我了，听到了没有？超市的包裹单，另外还有每个工厂都下来的生产工单。董事长啊，搞不去，这有什么事儿？轻点，没你事。这样，你们去忙吧。行，去忙。去吧，你小子最好给我冷静点，别乱来。去吧，去吧，去吧。我知道你想来干什么。来吧，我答应过我姐，不会那么冲动。不，我知道你不那样，你这心里是过不去的。没事。对呀。我知道，我对不起你姐。你一句对不起就完事儿了？你们现在对我是一肚子的恨，你们再怎么恨我，我都接受。这事儿真的是说不过去，我欠你们的，我欠你姐一辈子。但是，仲志。这里面有误会，我跟你姐离婚的时候，我是真不知道那郑光明有孩子。哎，我要这会儿再揣着明白装糊涂，那我成什么人了？那真的就是一个意外。这事儿一句两句话呀，说不清楚。我跟你姐。怎么样？我对你怎么样？你心里清楚。如果在这件事情上，我坑你姐，我骗你姐签这个离婚协议，我天打雷劈，他就不是这样的。你得问我了，为什么那会儿我签协议书的时候没好好看呢？我当时签协议书的时候，我是为了照顾你姐情绪，也是一时冲动，我没仔细看。这后来我才拿出来一看，不对。这对你姐不公平，所以我现在是这么想的。我想对你姐做出补偿，无论我跟她今后怎么回事，我都希望她能够好好的过下去，能够不影响她以后的生活。赵博轩，你说你何苦？你说那个女人好哪儿？比我姐好哪儿啊？啊？
就算一时糊涂，啊，你不应该检讨一下你自己？你一个男人，一个大男人，你连自己都管不住，你配当一个男人吗？不说了，自己埋下的恶果，自己咽吧。以后你姐的事儿，你还得多操操心。姐，徐总已经找律师看过你那份离婚协议书了。律师说那份协议签的是挺过分的。大云，别自责，做过的事情就不要后悔，那也没什么的。我跟律师讨论过了，他说你可以上法院去起诉，争取孩子的抚养权。只是这样的官司既费事又伤神，我认为你应该好好的考虑一下。大云，我想现在你应该先把自己的身体调养好，把别的事情放在一边，整理自己的心情最重要。徐总，我姐最近心情特别不好，整天闷在家里心情怎么会好呢？出去走一走吧，我陪你。我知道你现在心里承受的痛苦，但是我必须要告诉你，这件事情没有别的办法，只有忍住。时间会治疗一切，等时间长了，你慢慢的就会自己走出来。等到那个时候再回头一看，你会发现很多事情其实也不算什么。我想你可能没什么心思听人说话，但是我想跟你说，你所经历的一切我都经历过。我从来没有跟你提过，我也曾经拥有一个非常幸福美满的家庭，我有一个非常贤惠的妻子和一个八岁的活泼可爱的儿子。这些幸福在一夜之间全没了。我了解你的心情，一面恨博轩，一面又怀念以前的生活。我只想建议你换一个角度，至少人都还在。你要吵要闹，哪怕你要恨，你都可以找到这个人。不像有的人什么都没了，什么都没有，那种空空落落，什么都抓不住的感觉，简直就是
我不知道我的这些经历能不能劝得了你，但是我就想让你明白，所有的爱恨情仇，所有的恩怨纠葛都没有那么重要，最重要的是我们得好好活着，我们要活得高兴，相比之下这些事情都没有那么重要了。我知道离这个婚让你很伤心，但并不是离婚本身，而是这些混乱不堪的感情。但是我必须要很残忍地告诉你一件事情，离这个婚是离对了。不要怪自己傻，也不要懊恼自己做错了什么，你没有，你真的没有，你应该庆幸自己干干净净地抽身，因为那些混乱不堪的生活，那些纠结争夺算计撕扯种种歇斯底里，会让你被彻底毁灭的，你懂吗？当翠萍告诉我你不堪婆婆的侮辱，毅然决然离开那个家，坚决地提出离婚的时候，因为这件事情我对你非常敬佩，这才是我心目中的大云，韩大云。至于事后发生的那些事情，还有那位女士怀了孩子，这些本来就与你无关，你就把他们一起擦去，无休无止境的回忆追问懊恼又有什么意思？你一点都不傻，你表现出来的坚决自尊不算计，让我对你非常非常的敬重。不要怪自己，你是一个好人，你是一个好女人，你拥有一颗跟金子一样的心。谢谢，我知道我又差点掉进去了。你看你连这个都知道了，你多明白啊。大云，有一句话我不知道应不应该说，我知道现在不是时候，但是我想把握机会。我要跟你说的是，今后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我都会在你的身边。如果有一天你愿意重新开始生活，请你不要忘记我，我的肩膀永远可以让你依靠，我的家门永远会为你敞开。我这么说算不算欺负你？不会，谢谢你，谢谢你对我这么好。你放心，我会走出来，不会让你们失望的。小娟的抚养权我也想清楚了，我不想再这样，再这样无休止的纠缠下去，伤害的永远是大家。我相信他们会对小娟好。我说你这人走路长不长眼睛啊？啊？哟，汪先生啊！哎呀，这是什么风把您给吹来了？薛先生，我刚才本来是要上楼找您的。什么事？我这两天一直找我们家广美，我根本找不着他。你不是他经纪人吗？你怎么找不着他？哦，对，我忘告诉你，我们广告代言人已经换掉了。换人了？不是，你们在搞什么呀？我是郑广美的经纪人，我现在都不知道你们想干嘛呀。你还是他经纪人呢？你知不知道
郑广美已经跟赵伯轩结婚了。不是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她现在是董事长太太。这什么时候的事啊？我已经两个星期了。那现在广美在哪？她在哪？在哪？结婚了能在哪？当然是在赵家呢。同不厌。一群畜生！哟，赵太太，够贤惠的呀！你怎么跑到这里来了？啊！我怎么跑到这儿？那得问你啊。你胆子真够大的，郑广美，不知不觉干了这么大的事，一直瞒着我。你快走啊，别被我家人看见了。不要被你家人看见，太异想天开了吧你？你做事情不计后果，你干的这叫人事吗？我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肚子里怀着我的孩子，瞒天过海嫁了赵家，我真服你啊，郑广美，你脑子被水泡了。啊！就算你想当傅家的媳妇，你先问我答不答应。别吵了，我还得赶紧送早餐上去呢。好啊，我在这儿等你，赶紧上去。如果你要不下来，我马上找你。你。